一天，天空有点灰，见不着你最爱的蓝天。想和一个人斗嘴，多些朋友的安慰，一切都不是错觉，来不及大声感谢，故事已结尾，太多事情来不及后悔。过去的照片，我一个人的失眠，一个人的空间，一个人的想念，两个人的画面，是谁的眼泪，是谁的憔悴，散满你的心碎，我一个人的冒险，一个人的错位，一个人想着这一个人，谢谢送的花火 ，thank you， 大家送的花火，谢谢灯牌啊。